高雄有一处于日治时期盛兴的铝业基地，炼铝的历史已经超过七八十年，如今留下台铝之名，将其改建为百货公司 MLD 台铝。这里不只是象征台湾重工业的辉煌历史，还进驻了多样化的店家来吸引人潮，不论美食、影城、宴会、书店等生活娱乐，或是创意文化的大型商场，都能够在这里找到。室内营造出柔和温暖的光线，宽阔的视野与轻松的动线，走走停停之余，随时都能看到各种精心规划的造景与艺术作品，让来到这里的人都能够留下最美好的回忆，享受最惬意的时光。